在广西巴马邑山村发现一个神秘山洞，名曰百魔洞，也被专家赠予天下第一洞的美名。从空中俯瞰，百魔洞跟其他山洞没有任何分别，但进入山洞，你会发现里面竟然挤满了或坐或躺的中老年大爷大妈。问题很多的小明向当地居民打听得知答案后大为震惊，直呼太不可思议了。朋友们，你们知道他们到这里来是做什么吗？为何他们对他如此趋之若鹜？